开始装今天的第一票货，6、7个小卡板。没想到今天开张会开的这么早，是在8点多一点。出发，嘉兴假山。请注意，过收费站后，向右前方进入右转专用道。中午的11点钟，现在已经抵达卸货的地方，要等前面那几个集装箱，那边有2个集装箱，这边还有一个集装箱，卸完了才能轮到我。这边已经开始计时了。在这个厂里面卸完货，他这边老板还是挺好的，赶上中午了嘛，然后给了我一个饭票，正好在这个食堂里面蹭一个免费的饭。吃饱喝足了，老铁们，该说不说，这免费的饭吃起来就是吃得香，吃得饱。中午的12点钟就卸完了，今天开张开的还是比较早的，这搞不好今天要在嘉兴假山这个地方再趴一天，那就搞笑了。赶快来一个单让我走吧，我不想老是在这个地方趴着，要搞钱。现在是下午的1点半，又接到了今天的第2单，是去上海送价的，200个大洋去装货。大单小单现在都是肉，对于我来讲，有钱赚就行。来的真不巧，下了这么大的雨，这说下就下了，装的还是纸箱子货。第2单装好出发。现在的人真的是一点点信用度都没有，这卸完货了，12块钱的高速费都不愿意付。我出发之前明明都跟他商量好的，提前跟他沟通，他说你走高速，高速费到时候上涨的平台我付。结果卸完货了，给他打2个电话，你看已读，但是都不接，然后点了一下不认可，额外费用12块。虽然讲12块钱不多，但是人与人之间最基本的信任在哪里？总之心里面很不舒服。